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小厨娘，今天分享东北酱大骨的做法。酱香浓郁，软烂入味，越吃越想吃。大骨头三斤，然后倒入盆清水，再加入少许食用盐，淡盐水可以软化肉汁，用你那干净的小手把它抓拌均匀，洗去里面多余的血水。洗好后浸泡半个小时，下面调一个酱大骨的料汁，碗中加入三大勺甜面酱，两大勺黄豆酱，一勺冰糖老抽上色，一勺生抽酱油提味，再来一勺黄酒，最后加入一大勺蚝油提味提鲜，这样我们酱大骨的酱汁就调好了。调好以后用勺子把它搅拌均匀，把所有的酱汁稀释开，别的盐和所有的调料都不用加了，只用这个酱汁就可以了。光有酱汁是不够的，下面我们准备点大料，准备八角三个，桂皮少许，白芷一块，白芷有去腥增香的作用。然后加入一把这种红花椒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准备几个这种干辣椒，不喜欢吃辣的可以不放，最后再准备点葱姜就可以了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这时候我们的大骨头也泡好了，泡出了许多的血水和脏东西，泡好后把这个血水倒掉，然后把这个大骨头冷水下锅，再加入一大勺料酒去腥，开中火煮出里面的血沫，血沫就是腥味的根源，煮开后用勺子把上面的血沫打去，一直打到水发青为止。这时候我们大骨头也焯好水了，把大骨头捞出来控干水分备用，锅洗净后重新放入大骨头，用手把它按平，然后倒入准备好的葱姜大料，再把我们调好的秘制酱汁也倒入锅中，只用这个酱汁就可以，既能上色又能调味。然后倒入一瓶快过期的啤酒，啤酒去腻增香的作用。炖这个大骨头要一次性加满清水，家里有条件的话也可以加入开水，然后开大火把这个汤汁烧开，小火慢炖一个小时，时间到了打开盖子，满屋子都是肉香味。这样炖的大骨头酱香浓郁，软烂入味，做法非常的简单。喜欢美食的朋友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每天分享一道美食，天天见。